等等啊，这种我还没画眉毛啦。再去。稍等一下哦。OK， 早安呐！今天要去，我们家去干大事，没错，你们就先看看这一堆。我就问，露营容易吗？你们这一堆，请问是要逃难吗？我们稍微简单稍微介绍一下，这一堆大概就是衣服、电器，然后还有枕头、棉被啊，大包的零食，然后还有酒，还有这边有个手指，神秘的手指指的就是如意棒。然后后面这边有一堆看不出来到底是什么东西，很像是要丢的，没错，这是我们的交换礼物。好像还有点还没开张哦，好像都还有点没开张，大家请见谅。再问大家一次，露营容易吗？容易吗？啊，不好意思。不好意思，这个后车厢目前是4个人的部分就已经满成这样。现在就在考验大家的魔术大空间。对，不知道装不装得进去。我们直接裸睡，瞎忙。跟大家讲一下我们的圣诞大餐，其中一个是烤全鸡哦。是这一只。需要跟我们介绍一下你家的烤全鸡。就是后面在不知道是在哪里。啊，在这里。嗨，约翰。哪是鸡呀？这只哪是鸡？哪是鸡啊？不好意思，搞错了，我想鸡在这里。嗨，你们好，你们的祖宗18代不知道生出来了没？我们今天也许会吃到你哦。You are lucky star。这个是好礼物。我的那个是坏礼物。你知道你包这么大一个，我真的怕凹到。然后人家跟我讲，你为什么不早一讲？不行，那个就不是坏礼物，那是坏掉的礼物。我们约8点，现在已经9点了，几点了？全台湾的人民记得这2个脸孔，约他们出来就会迟到。被塞爆的2台车，出发！耶！后面的。我们已经到了露营区了。我们这次是租雨棚区，所以是上面有上面这个，对，所以会比较温暖一点。已经被发现了，你再继续这样，晚上都不能。没有，我在忙。那晚上就是怎样出的时候。快使用双节棍！哈！好吵。应该有差1根，这个会挺起来。是不是硬起来？对，好。我们努力啊，我们努力，加油加油！加油，跟我隔壁的人要一起硬起来！硬起来！这边是技术组，然后这个是我们带来的投影幕，然后这边是厨房组。大厨今天的中餐料理是喝个热汤，舒服。现在组装，等下洗菜要那个洗碗要菜瓜布。你很像很忙。我不知道原来这么麻烦。圣诞节也是不好过。哎，这有点不吉利，不好意思。有点不吉利啊，不好意思。我们影集叫做《移动城堡》，雾散掉的话，应该 view 蛮好看，因为我们这边海拔其实蛮高的，1000多，1000出的海拔。后面完全雾茫茫的，也不知道我们现在是在新竹五峰还是在士林的擎天岗。看到这一棵树，然后我就问我刚刚在那边煮那个圣诞树是在干嘛，我就把灯绕在这棵树上面就好了。当然是得到可以跟班尼吗？还有一个想法，可以跟你们合照吗？可以啊，来1、2，好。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哦。开启小铃铛，铃铃铃。我们的厕所很重要。第一个介绍是厕所。特地带来的羽球拍，长这样是要怎么打？那个球直接冲过去。哦，
开始残骸。这个网子要多这个是怎样啊？就这样吗？吃地瓜啦。薯条好吃。谁啦？哪一个啊？就是波多野结衣。我们好像雨哦。不是你在干嘛？我就帮你制造特效啊！你要放那个 Elsa，Let it go，Let it go， 我自己好像就可以了。Let it go，Let it go。我们带了烤箱，结果忘记带了。我们只能用念力让它好起来。圣诞快乐，Jeff 辛苦了。他有点在骂你。我是说 Jeff 特地收泡面。哎呦，这样等下会不会跟我们多收500块？你留在这边帮我拔草。现在是交换礼物时间，那我们现在有玩好礼物跟换礼物。黑黑的，我觉得很适合大家。花花的，自己在外面住蛮适合的。热热的，好像看得出来的。软软的，限量的，有情调的。有情调的。完蛋，会不会震动的？有新的，啊，好像被 diss 喽。独一无二的，大大的，好喝的，大大的，我看得出来。巨巨的，巨跟大好像是一样的。有趣的，然后硬硬的，方方的，可变化的。我们减去你只是换。你真的太大爱了，大了！拜托，不要再跟他换回来喽。的那个开瓶器没有拆过，寄来都没检查。我上诉。小不讲话，你是要换的。好。很需要，就我们需要，为什么？钱吗？我就真的还需要钱的。我知道里面有100个订阅名单，帮我们拉拢了100个人。好紧张，好紧张，好紧张！是什么？哦，每个人的手机所以我们每个人都有吗？哎，没有，是我的礼物。小可爱的小猫。哎，可以耶。啊，底片相机，长光相机。而且我还要买底片哦。底片的051645。我真的，我们第一次录影的时候，我们第一次一起录影的日子是不要啊！不好意思，应该最后再开这个啦。这样子会不会太跳痛了？眼泪就可以收起来了。我要先说，这我可以保证，这个一定是没有人有。啊，好担心哦，好担心。它是野餐垫，只是超级大，300的野餐垫。它一个正母一样大。不要拿出来，先不要拿好吗？我觉得很适合他哎。你有进步哎！它的灯是会发热的，它会热是不是？它会发热。其实我们电灯如果开久了，电灯也是会热。用夜灯换夜灯。要不要重包买？早上连枕头就不要带了。哎，这好舒服啊！哎，我们之间可以变成一个家哎，有这个垫子啊，又有这个啊，又有灯。哎，我有猜到，厉害！可是这种我有吗？对，真假的？哎，等下就可以玩了。扑克牌的每一张 S 都是我觉得最好看的合照。
重点是揪。不是你们看这个团体照就会有。我回去装卡套。第一次看到扑克牌装卡套，我觉得很适合在你们家出现。这是芳香吗？所以我们家是多臭？哦，有2组。哦哟，你们真的是3把，你最3把。我不管你们平常用不用，我们下次出游就是要一起用。哎，你在哪里？谢谢品轩。我要写圣诞卡给你们。哦哟。名字这个很值得收藏哎。谢谢雨刷，谢谢凉茶。然后我们现在准备大风吹喽。吹什么？等一下，现在这一局是这样子抢的，是不是？等一下已经打架，你信不信？换边。你们不要自己不要红喜剧的，就推给别人。赞成的举手。3比2，耶！请问你们这4个有什么成就感吗？好累，抢成这大风吹完了。我们是大风吹王，吹王。现在剩4位。9号位已经在休息了。他想说很爽啊，不干我的事。他拆开礼物就知道。好紧张等一下，我先上厕所，不然真的会漏掉。你们玩的这么辛苦，就是那2个一定会后悔。是谁的？我的圈圈的。他们忘记说要买有用的烂笔。我的是有用的，我的也是有有都有用。有用。最后一局了，你们2个攸关大风吹王，每个人都有说换的资格，你们2个请做好心理准备。换。第1届大风吹王，送最好的烂礼物要惩罚，都没过期，都没过期。我跟你买，哎，就开价烂礼物在开价，蛮好的。没有想过我们刚刚那么努力，到最后，你的会说舒服啦。什么？你先用一边，等下洗完澡再用一边。这是3人免费价。太好了吧！哎，这蛮可爱的。哎，你们搞错游戏规则了吧？真的觉得这太好了，要洗碗。是什么？这个花生。你有种嫌我的，嫌我。他还想到1人1颗。没有这回事。你刚刚运动的这么辛苦，真的很需要它。空气。哎呀！圣诞节快乐！希望你们喜欢我的空气，该不是自己吹的吧？我变成吹网，真的是。我的露营店马上派上用场。安，昨天睡得好吗？超冷的。真的，奉劝大家不要再薄棉被，外套也多带一点。可能是梁静茹给我们的勇气。我还期待说早上会看得到一片山，结果嘿，全白。山在哪里？喵到底是有几只猫？喵喵，快来吃。好无情，他要装没事。
请问这位是？G8第2路成功，拜拜。